大家好，我是 Ray， 今天带大家来吃一家卤肉不错的意大利面店，店名是一起窝，是一家意大利面以及牛排的复合式餐厅。虽然位在巷子中呢，但是距离卤肉酱油并不远，还有很多活动折扣，大家逛街累了可以来试试看哦。整体的感觉没有过多的装潢，相当的干净舒适，店内空间呢也相当宽敞，让你不会有拥挤的感觉。边吃过程中跟老板聊天，老板呢可是专业的厨师出身呢，难怪会让我惊艳的战斧猪排。其他餐点呢都有等级以上水准，但是啊战斧猪排真的是超越我的预期太多了。第一次吃到战斧猪排也可以这么鲜嫩多汁，而且啊非常好切，不会跟一些店家一样洗半天。第二点不得不提，他们的厨房相当的干净，设备呢也都相当的齐全。这也是我经典餐，也是他们经典热门餐，大家可以参考从这期开始吃起。老样子，瑞就不再多话了，用影片带大家来享受美食吧。今天的影片分享到这边，那大家如果对影片有什么问题的话呢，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。那如果你喜欢的影片的话呢，也别忘记帮我按赞、分享以及订阅哦，谢谢大家。